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林坤伟，上有父母，下有老弟。老弟现在是地质系大一，我就跟他讲可以拿地质水去换一大堆的星巴克。然后我是机械系大四，快要毕业了，然后接下来要进入商研所，刚崩溃，这样我就变成人生胜利组了然后昨天在房间很无聊，刚好看到小熊饼干摇一摇会变成巧克力贡丸，我就摇了半个小时，然后干崩溃，最后真的变成巧克力贡丸了。然后之所以参加城市浪人，是因为从小就生长在安稳的环境，没有流浪过。我觉得大学4年这样过完实在太可惜了，觉得一定要踏出去走走，去体验流浪的生活。而且我觉得我是文青，文青就是要流浪，就这样。